这才是一款真正意义上站在十字路口的产品。一条视频带大家速通 SNAA 的最新产品钢联铠。产品售价仍然是半张不到，目前也是大货状态了。本期视频的制作呢，我们来到了前所未有的60个小时，对钢联铠进行了深度的挖掘。我们将分别从造型、配色、结构、脆弱位置、把玩体验、塑料耐久等方面进行切入，一起来看一下这一款精品小比例产品外衣之下究竟还藏着哪些隐患。产品在外包装的风格以及尺寸方面呢，还是与前3款圆桌骑士团的产品保持了高度的一致，但在盒子厚度方面呢，却有了明显的提升，也算得上是加量不加价了。整款产品的速组拼装时长大约是在3个小时左右，拼装手感偏紧，外甲会比骨架稍微好一些。附带较小的水贴一张，上面已经按照部位进行了划分。这一次的骨架采取了非常多的新规结构我们拿高纹的骨架来进行对比。相较于系列之前的产品呢，这一次的骨架变得更加饱满壮硕，但实际上设计语言和结构方面呢是并没有做太大改动的。值得一提的是，本次在骨架上面也有了不少的浮雕细节刻画。同时安装完成外甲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非常多的镂空分色细节，即使我们未对模型做任何的处理，这个表现效果也是非常突出的。造型方面，我们在收集资料的时候看到很多博主都提到了中世纪的骑士风格，但实际上我们经过查阅发现这一款钢联铠的头盔呢更偏向古罗马骑士一些，而全身盔甲的覆盖呢又更偏向西欧风格的骑士，但这把巨型镰刀的出现呢又让其脱离了两者的固有形象。那从奇幻设定角度来讲，这可能是一种特殊的黑暗系或收割者风格的骑士。那不知道这一款钢联铠当前的轮廓和造型，小伙伴们可以打几分呢？观看全网视频的时候，看到有很多朋友在诟病这一次手臂的长度和宽度。确实，手臂跟腿部比较之下呢，这个比例显得非常的不真实。但实际上升以后呢，与躯干相比，这个手臂的长度却是正好合适的。如果在当前情况下使手臂更粗更宽，反而会让手臂在视觉上看起来更短。而当前这种感觉呢，就像是全身都上了盔甲，唯独手臂没有的感觉。综上，还是建议小伙伴们抛弃骑士原型，以实际的观感为宗旨看待本款产品。另外值得称赞的是，这一次的钢联铠相比同系列前面的产品，增加了更多的内衬机械细节，使整款产品的观感更加饱满丰富。而在配件方面，这一把巨型的镰刀显然是这款产品最大的亮点，尤其是尺寸方面，甚至比主体还要夸张。从造型角度来讲，这一次的镰刀十分让人满意，但灰色的刀刃没有办法突出其金属质感，而且灰色的刀刃与主体的白灰有些过于接近了，使得其本该亮眼的造型表现却被夺目的黄色零件给遮盖了。而如果抛开镰刀，戳回其整体的配色，本次的黄色零件点缀呢，只能算是无功无过，比前几款都要成熟。强调的细节位置都是一些比较精彩的部分。其余配置方面，配备了2把可以收纳在背包的镰刀，一个尺寸相当收敛的骑士盾牌，共计6对12只不同造型的手型。可以说呢，本款产品是有着相当完善的配置了。可奇怪的是，这次许多 Outpost 类的博主呢，并没有出钢联铠的特辑。那么这一款看似造型潜力无限的产品，问题究竟出在哪里呢？可动表现方面呢，我还是非常相信这一套骨架的，该有的结构全部都有，甚至有部分位置的可动设计呢，可以说是反人类了。唯独因为装甲干涉问题，这一次的屈膝幅度较差一些。作为补偿呢，这一次 SNAA 在大腿部分给我们带来了全新的联动，而前裙甲和侧裙甲的让位设计更是让人不得不惊呼其巧妙。那么正是这样一款可动和关节把持力都挑不出太大毛病的产品，究竟是为什么变成了把玩苦手呢？带着这个问题呢，我们对产品进行了大量的测试，果然找到了其中的部分答案。首先，不知道是否是中奖，我手上这一台右手的手臂前侧装甲，在曲肘丸复位的时候会经常被带出，好在这个位置不影响可动，可以选择直接粘死。在弯腰测试的过程中，我们发现虽然骨架有着非常不错的可动，但在装上动力管以后，部分可动会被两侧的动力管给限制。虽然弯腰幅度还是很夸张，但把玩的时候很影响手感。随后，纯野裙甲、败野裙甲、侧裙甲在把玩的时候非常容易脱落。由于材质韧性问题，腿部在侧踢的时候，想要微调角度会因为材料韧性回弹。
此时我们需要握住大腿根部来进行调整，那么此时侧裙甲又成了没有办法绕开的话题。武器握持方面，因为是方柄的武器，手型也是方形插槽，对于这把干涉如此巨大的武器来讲，不能旋转的握柄成了致命性的问题。同时斜向握持手足4个组件，想要进行武器替换，需要反复重组这4个小零件，真的非常麻烦。为了方便玩家摆出一些腾空 pose， 这一次套件内还附带了一个透明支架，但这个支架的活动范围只有顶端的这个球形关节。但如果你摆一些力矩较大的 pose， 就会发现这个球关的把持力度有些不太够。想必以上这些问题呢，也会有小伙伴们遇上，对此呢，还是需要一些小小的耐心的。结构强度也是很多朋友都在担心的问题。我们对这一款产品看起来很脆弱的位置进行了非常暴力的测试。不出意外的，当你要测试它什么时候会断，那么它就已经断了。但从实际测试结果和暴力程度上来讲，其表现已经非常不错了。即使是这根超细的镰刀刀柄，也没有那么容易会断。变软应该是每款纯塑料拼装产品都无法避免的问题，这与塑料材质的特性有关，而区别就在于这个耐久度到底如何。通俗一点讲呢，就是放多久才会变软。而经过我们本次接近6小时的暴力把玩和放置3天的时长来看，像是钢连铠的前后踢关节、手臂曲肘的上半段关节已经发生疲软现象。不过意料之外的是，除了这2处关节以外，其余关节仍旧非常紧实，这个表现相比高文让我非常意外。这里我们同样翻出了11月初拼装还未来得及把玩的阿基里斯，经过把玩测试，阿基里斯的关节强度呢仍然在线，以此我们得出结论，本次钢连铠的关节强度足以支撑其高强度把玩6小时以上，或者保持单一 pose 至少60天。那不知道这一款半张不到的产品当前的数据，小伙伴们是否还满意呢？我个人认为这个表现还是非常突出的。而如果真的碰到疲软问题，我们也可以选择通过给关节处增加一层消光或者丙烯哑光剂来加固。不得不承认的是，本款钢连铠在当前的国模市场，无论是同价位还是同比例之下，仍未有足以和它一战的对手，包括自家同系列的其他产品也远远被它甩在身后，算是当下最适合入手的国模产品之一了。同时也希望它是一款 SNAA 走向十字路口的产品，之后每一款都能有如此品质。那如果视频内容对屏幕前的你有所帮助的话，还望点个一键3连。如果还想看我们挖掘什么机体的问题，也可以在评论区里留言。最后，这里是不知名贫困学子，来日方长，我们很快再见。